基本上现在这个帕泰洋啊，这里叫做帕泰洋啊，听说已经被印度人攻占了哈。印度诈骗集团哈，会告诉你说哈，那个不知道新台币长什么样子，这个我之前讲过了嘛，你手机的抓紧，不然就是离他们远一点哈。他们都是团伙哈，会瞬间趁你不注意，把你的钱变魔术般的不见再还你，然后人瞬间就消失，就这样，你的钱就不见，因为我遇过嘛。哈，就这样子，所以我会告诉你他们在玩什么啦哈。这3个人哈，第一个人分散你的注意力，第二个站在你的左边，后面还会有一个人，就这样子，这样你听懂啊？好，这样你了解了吗？好，因为我是准备打爆他们的，所以其实呢，我就会先排列好他们的位置，先打谁嘛。就这样子啊，你只要把钱抓紧了，他就动不了，然后他们就会走了，就这样子所以你出去的时候哈，要小心哈。当然跟团没有这个问题啊，因为团进团出都带你去那个大型百货公司、大型操场。那这个泰国很喜欢飞机啊，我确定他们很喜欢飞机，到处都是飞机啊。百货公司前面摆一架飞机，我靠，超大的，不过这看起来要台币1000万啊，就这样子。然后呢，那个夜市更大的，还有脚架啊，搞得跟真的一样，这个看起来要台币2000万的所以就是一个1000万，一个2000万摆在那里。对，这个那个帕泰洋这个地方很喜欢飞机，他们很喜欢飞机啊，可以确定的啊，也是一个。吸引别人来的这个确实，其他国家比较没有比较不是说一定没有啦，比较没有搞这么大的飞机丢在那里然后当做是一个观光的噱头今天就讲到这里了啊，9999就是会购物啦，明天应该是有蛇皮，我记得有蛇皮，又要去喝什么蛇酒啊，不是什么蛇胆啊、蛇肝脏、蛇胰脏之类的。我跟你讲，便宜的团就是这样，好不好？就是这样子。OK， 买你有用的东西不然就是不要买不要担心如果你脑波比较弱的，不要来像我们是没有脑波的，所以其实是可以的